9点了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，那请各位前贤检查自己的麦克风。师姐，你荧幕要换一下。师姐。那我们开始恭诵关圣帝君伏魔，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闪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指害怀抱，经中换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剑弱小事权入善，依附压平利利自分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子谋财利率，仗为己有罪障完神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自诚无习暗示无期，恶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见义勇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一身洁清，不分商茶直不逆诈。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为偏执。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行克主体己。
黄香枕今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亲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侍卫效忠。同气连枝堂枕大辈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嫂不宁。空中照耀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不骄寡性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弘道弘。君人臣忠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孤德品。枕戈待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举世分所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领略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蜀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诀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与道，自大自刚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历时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利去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享人品。张枕包寻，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晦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大宴大喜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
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欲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戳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。忠贞领略忠贞节力的力品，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观体堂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及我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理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时叩首。网络不顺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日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。三官大帝慈悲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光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侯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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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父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理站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已经在泰国了，晚安。领任了，优秀到泰国了。对。真的是的。今天晚上住在曼谷的佛堂。曼谷的佛堂啊。明天早上去清迈。今天到曼谷哦。对。因为现在没有直飞清迈啦，要来曼谷。曼谷。你要再坐车去清迈哦。
啊，明天那个英明助理他们会送获血机呀。哦，这样哦，我来回就很辛苦了哦。可能啊。对呀，可能他们比较辛苦啊。没有搭飞机的比较辛苦啊。好，辛苦了。可能啊，天恩师德了啊。有，大陆网站啊，领队到泰国。大家保重啊。立身行到泰国去，开荒了，功德量，可能啊，晚安。